迷字为无我之意，故是随缘之假定，就是宿定啊，迷有我的意思，这个我不是身体啊，六道凡夫把身体当作我，这是错误的啊，身不是我。我们在分享当中讲过很多次，再多次的分享都不算多，为什么呢？我们的身见没破，还是执着身是我，所以这个话还得要多说。身确确实实不是我，为什么？我是不生不灭的，那身有生有灭，所以身不是我。啊，我是自己能做得了主的，我们身做不了主。啊，身要能做主，你想年年十八多好啊，做不了主啊，他跟着年岁他老化下去啊。啊，没有病苦多好啊，啊，这都做不了主。啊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晓得，身这是个物质现象。啊，它什么呢？是我所有的，像衣服一样。大家都知道，衣服不是我，衣服是我所有的。啊，这个衣服穿脏了，脱下来换一件；衣服穿坏了，丢掉，换一件新的。哎，这个东西像衣服一样，不好使用了，用的时间太久了，不好用了。就把它丢掉，再去换一个身体。